我们不是王心凌的男孩呢，我们不服了，我们是保鲜肉。我们健身风格差太多了，基本上我都会觉得蛮烦的，而且他很好笑，他很想当我的教练，但我不知道干嘛我就。不太愿意，所以我都会各走各路。看到老公努力直播代操，曾志乔完全没有要捧场的意思，勇敢继续在台湾过着伪单身人妻的下班日常。身边护花使者只剩万年助理和老司机，物质的部分还有身上这套是板娘自己投资300万才有的自家平价服饰品牌，自己的品牌自己穿，整个路上都是我的伸展台。如果粉丝满意，麻烦左转下单。其他部分我们还是交给最给力的助理和司机大哥就好。在滂沱大雨中，司机开着257万元起跳的宾士保姆车，一路开到终点站，让您有点意外的天母行来之。悄悄带你吃平价美食地图。首先第一站，助理先来到网络好评的葱油饼连锁店点餐，买了一张100元的葱油饼，接着再绕去附近一颗10元买十送一的水煎包店，1000块有找，果然还是平价美食最对味。超多人看到在哪？电视台10秒。结束横扫天母美食任务，悄悄终于可以放心回到总价5000万元起的天母豪宅，享受满满的平价晚餐。经纪人柠檬透露，当天因为雨太大了，甜心的悄悄就尽量不点 Uber Eats。平常女明星不碰的高热量小点，她吃；端午节粽子她也吃，而且是4颗咸粽加3颗碱粽哦。只要继续运动，偶尔轻断食，粉丝想跟悄悄3:8的身材一样，绝对不是梦。悄悄唯一没做的运动就是当整衣乳女孩，因为我没有在玩抖音，对，所以我没有看，我都在看穿搭直播，因为我自己很喜欢买。对，来，大家帮我点个关注好不好？左上角我们点个关注，想要跟着我持续运动的，帮我点个关注好不好？想要我直播的姐妹帮我按关注好不好？以后如果这么多人支持的话，我也开健身直播跟大家分享，因为毕竟我一个人也健身了10几年，很喜欢运动，跟大家分享好不好？想要看我运动的点关注，点关注。喜欢我运动想要跟我一起运动的姐妹帮我点个关注好不好？点个关注，亮个灯牌，分享一下我的直播间好不好？娱乐动新闻，我没有在玩抖音，悄悄还是给老公一个关注吧。报道。